每次我老公喝多了哈，第二天早晨起来，我都会给他喝这个白桦树原汁儿，真的别提多舒服了。都说他是咱们红果果的一个清洁工，又被誉为液体黄金呢。像我老公哈，平时他应酬比较多，一个星期我就得给他回购这么一箱，而且这个哈不是你有钱随时就能买到的。你看他这个是100%的白桦树原汁，就这个哈每3年才能采集一次，一次只能采集15天，所以说咱们喝的每一滴哈都是来自大自然的馈赠。它这个口感怎么跟你们形容呢？就是有一股那种淡淡的那种木质的那种香味儿，而且哈，你喝完之后哈，会感觉到嘴巴里边有那么一点点的回甘，就是哈，它有一丝丝的那种若隐若现的那种甘甜。酒桌上或者是宿醉第二天哈，你听我的就喝它。我老公哈就喝了一次，现在他只要有酒哈就带着这个，说之后哈真的就是特别舒服。反正我这个人哈真的就是没有什么大志向，我老公说好哈，我就觉得这个东西哈买的特别值。